现在吃油面菜，我吃习惯。你吃习惯。鸡瓜里面肯定有鸡腿。我吃习惯。你吃玉米面条，你最近都胖了，这低脂肪玉米面条吃还不长肉。幸亏我聪明，今天鸡腿是我的了。低脂肪玉米面条，今天下单拍一发时再送一包，到手是一包，点左下角小黄车下单。你吃完了？哎呀，我的鸡腿吃完了。嗯？哇哦！这什么玩意儿？多吃多吃多吃，这是个对身体好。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